那这一周呢，我们来跟大家介绍如何自己制作音效，然后把它变成 Web 档，放到 Unreal 厂里面，来看看怎么做吧。OK， 那我们刚刚呢，在执行的过程里面已经可以产生音效嘛？那这个音效我们是从 Content 里面去找到 First Personal 里面有一个 Audio。那这个呢，这个档其实是一个 Web 档转换过来的。可是如果你去看它原来的格式的话，在这个素材包里面其实是不是这个格式哦？我们可以来看一下，在我们的文件里面，我们去找到这个专案档，然后呢，我们去看一下我们专案档里面的 Content。那我们刚刚是在 First Personal 里面去找到 Audio 的。那你会发现这个 Audio 的格式是点 UASSET， 这是 Unity 的音效的格式，所以它已经变成一个资源再放进来。所以如果你要再用呢，你就没办法直接来使用。当然你可以复制到其他的 Unreal 是可以用的。那我们就在思考，如果我们要播放一个死亡的音效，因为刚刚怪兽被我们打死了，它就死了，它并没有一些音效的设定。那我们怎么来自己制作一个音效呢？好。那我这边呢，就是要来介绍一下这个功能我们要怎么来完成。首先呢，大家可以去网络上下载一些音效的处理软体。举个例子来说，其实我比较习惯用的是 GoWeb。好，那 GoWeb 网站呢，其实有很多其他的非官方的网站可以下载，但是我建议大家到官网上面去做下载的动作。那呢，去把 GoWeb 下载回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软体安装之后啊。就可以来执行它。那我已经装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执行好之后呢，是像这个样子。那我们现在就要进行录制声音的动作。其实死亡的这个音效或者是子弹射击音效，你也可以在网络上去搜寻。好，比如说我们可以去搜寻很多子弹的音效啊。好，那你可以 Google 搜寻一下，就可以子弹的音效。但记得好像一般是我们要抓的是，就是所谓的Web 档会比较好一点就发现这个有一些子弹效，你也可以来用。那当然，你这边也可以去找死亡的音效。那死亡的音效其实这边也会有很多，不过呢，你都会碰到一个你的这个素材可能是别人的，或者是这个素材声音不是你喜欢的，那你怎么做呢？好，我说虽然这个声音叫的死的很夸张很不错，你也可以来把它下载回来。那如果你想要自己制作音效呢，我就会建议各位用 GoWeb 来制作。那我们就来跟大家示范一下咯，怎么来做一个自己觉得不错的音效。那首先你打开 GoWeb 之后呢，这边有一个红色按钮，就按一下录音钮。那这边就问你说你要录多长的时间？那一般我们大概死亡的音效大概其实大概5到10秒钟就可以结束了。好，那就按 OK。那这时候就开始咯，所以我现在讲声音呢，它其实被录下来了。那呢，所以待会不要重新来做，或者你现在在这边说一个死亡的声音就完成了。所以真正我要留的声音，其实就是这一段的声音嘛。好，那你可以播放一下我们按下这个区间，它会播这一段所以这一段是我们不要的嘛。这一段既然不要，我们就选这个 Trim。就可以把它删除，剩下这一段就是我们要的声音咯。那我再按下播放就有死亡的声音了嘛。所以呢，我就按 File 把这个档案呢存档起来。记得你可以用 Save As， 然后呢帮我取名副档名叫做 Web， 然后呢把档名改成 Death。那呢你可以存在你想要放的地方。假设我们放在现在就想要放到我们的剧场里面也可以的 ，Content 里面也可以。那我们先把它放在桌面上。好，那放置好之后呢，你就会发现我桌面上已经有一个死亡的音效。那怎么样把这个死亡的音效拉到场景面，或是拉到素材包里面呢？其实有几种方式哈。第一种方式最简单，就是我们在 Content Browser 里面呢，我们直接把这个 Death 这个音效呢直接拉进来。那你就会发现它会自动帮你转换哦。那就这时候呢，你再点2下，你就会发现这个音效已经可以执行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有一个死亡音效的素材在这边哦。那剩下来的动作呢，就是我们要去让怪兽死亡，要播音效了嘛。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去找到怪兽，这是要找怪兽哦。
所以我们去找到这个 Third Person VP 里面去找到 Blueprint。那我们这次是用 AI One 这个怪兽在做设定嘛，所以我们把它打开来，那你就会发现去找一下怪兽发射子弹的地方在这边。所以我们等一下还记得哦，这边要帮它做一个音效，发射音效的设定。然后呢，怪兽死亡这个动作呢是在 Play Animation 这边，它有 Play 死亡的动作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完成这一个好了，那就是在这边你可能要插入一个 Play 上的动作吧。那呢，它假设执行 Play Animation 死亡，所以这边呢我就必须要去做 Play 上的动作。所以我就按 Play 上，好，跟刚刚是一样的逻辑哦。这 Play 上 at location， 这时候我们再去选择我们刚刚那一个死亡的音效，你把它设定进来，这样子呢就可以完成一个死亡音效的设定喽。那但是要注意的是 ，Play 上 at location 还要给它一个 location 的位置，所以我们要把怪兽的位置抓到。所以我这边要下 get word location， 然后呢，在怪兽的位置去播放死亡的音效，这样就可以完成一个音效的设定跟播放。那同理啊，我们这边也很快的帮他做一下，当要发射枪的时候呢，是 true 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去播放一个音效。那这时候你可以做一件事情哦，就是 play sound。你可以用2D。那如果你记得用2D 的时候，要注意就是这个音效，怪兽射击的音效就是不会有远近的感觉。好，那假设大家习惯这样子，你可以设置有远近用 at location。那我这是用2D 的方式来做，那我就会可以省去我刚刚 at location 这个动作的设定，这样我就完成子弹发射的音效。那我按下 compiler。那还有一个就是，那人也会死亡啊，这个玩家也会死亡啊，那所以玩家也可以设定另外一个死亡的音效。好，那么你可以去做一些音效死亡的不一样的音效的动作设定了。好，那我这边就可以 play sound at location。好，那至于选 at location 或是直接死亡，你们直接播放2D 的位置都可以自己去判断了。那我是习惯有时候会用 Play as Location， 这样会比较有立体感一点。然后呢，记得要给它这个发出声音的位置，这样才会有在场景里面有声音的远近跟立体感。好，做好这个之后，我们就按Compiler。所以基本上呢，我们在怪兽的人物的音效设定，还有怪兽的音效设定都已经设定好了哦。那我们来看看执行的结果吧。我再按下 Play。那呢，我现在可以靠近这个怪兽，那我可以射击它，就发现2败俱伤，2个都死掉了。所以呢，你就可以知道说，其实我刚刚的设定其实是有效果的哦。我可以攻击怪兽，然后让怪兽死亡的时候执行死亡的动画以及死亡的音效。同理呢，我的玩家被杀死的时候也会有死亡的音效。那这样是不是更加立体的呢？所以大家可以来试看看哦。